大家好啊，我们今天呢、这个超级儿童的这个保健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咳嗽这个问题这个跟小儿感冒比较有关的啦，咳嗽但是不一定感冒的时候会咳嗽，有时候感冒完了，感冒都好了，还是继续咳嗽咳嗽是很难治的哦，有些医师最怕治咳嗽了其实因为咳嗽的成因多，它比较复杂。那要怎么样来治咳嗽今天要教给大家。好，我们来看看咳嗽。小朋友咳嗽它有很多不同的类型一般呢，感冒会咳嗽，感冒后遗症也会咳嗽，还有些小朋友天气一冷他就开始咳平常不咳，一冷他就咳所以它是很多种，有时候是伴随着外感，也就伴随着感冒，有时候没有，它就是容易咳有时候是感冒好还咳。那所以你要看小朋友咳嗽有几个症状先记在心里，等一下我们来分别说明它的治法。有没有清水一样的鼻涕，这个要注意。第二，他的鼻涕是不是变得比较浓了前面是清的，后面是不是变浓了。第三呢，有没有吐不出来的痰，然后觉得老是喉咙痒痒叫吐又吐不出痰来。还有会不会咳到面红耳赤咳到都脸都红了还在咳这是严重的咳嘛还有白天不咳嗽，到了晚上才会咳，也有这样有些人到我诊所来，小朋友咳嗽，从进来到开始看过了好久都没看到他咳，妈妈说白天都不咳，到晚上才咳，这是一种。还有咳了多久小朋友如果咳了2周以上那又不一样一般来说咳嗽就1-2天就好，可是他如果已经2周都还在咳，那要怎么样去看，那就不一样。好，那我们来看看它的相关的方剂我们说小朋友的咳嗽用方比较复杂，要分清楚大方向。我们今天讲的是一个大方向其实真正我在教医师的话，他那个咳嗽好复杂的一张图。那今天我是把一些大方向先跟大家讲一下，大家有个底在心里面有了解一下。如果你正好家里有这些，也不妨一试我们来看看，稍微放大一点这边OK 好，我们说前面还像有清水一样的清晰的鼻涕跟痰，前面讲过用什么小青龙汤小青龙汤有咳嗽的时候就咳嗽呢又有粘稠的浓鼻涕的咳嗽，鼻涕比较浓，它可能是白，但是它已经不是透明的了，那可能已经黄，不是透明。我们用胃灵汤，胃灵汤听起来好像是胃药，没有错。中医有一句话说肺为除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痰不可能从空气里面吸了就产生痰，都是我们吃的食物送上来转成痰。所以我们要先从根源的地方去掉，所以我们会用到胃灵汤。偷偷告诉大家，很厉害很会治咳嗽的医师治咳嗽很多时候是用胃药。好，脾胃药。好，我们再说有吐不出来的痰，老是觉得喉咙痒痒，我们用半夏厚朴汤。有人说林医师咳嗽就是喉咙痒痒才会咳嗽，对不对？所以半夏厚朴汤就是常用。好，那我们再看会不会咳到面红耳赤，咳到跟面红耳赤的这个时候通常都是比较深入里化热比较严重，我们会用葛根汤加上什么桔梗石膏，葛根汤加桔梗石膏是很好用在这方面。另外白天不咳嗽，到晚上才拼命咳嗽，也有这样子的问题。这样的问题我们用什么？我们用小柴胡汤来治疗白天不咳，只有晚上才咳嗽的这个问题。那咳嗽已经有2周以上了，已经1-2个礼拜了，很久了，一直在咳都没有好。我们一般来说，我们可以用到麻杏干石汤，再加上2陈汤2陈汤去痰的嘛。有时候你咳那么久通常都是痰在里面作祟，我们会用2陈汤去痰，加上麻杏干石汤做什么呢？去热那比例麻杏干石汤2陈汤1，这是我们最常用的几个治疗咳嗽的方剂有点复杂。好，那我们再来看，往下看我们居家的厨房用药，就是说我们在家里面厨房里面可以用哪些药呢？我们说
前面有的，这个前面就有，对，基础用方啊是一致的。我们如果咳嗽有喉咙痛用蜂蜜柠檬，咳嗽没有喉咙痛用红糖，这个姜汤。事实上我们就说基础是红糖姜汤，可是一旦你有喉咙痛，我们改成蜂蜜柠檬。好，这是基础方，重点在加减。咳嗽的加减，白鼻涕白痰的，就是比较寒的啊，白鼻涕白痰的，清痰、清鼻涕的都是一样，加上葱白跟白萝卜。葱白，我们前面讲过，葱白是什么？一根葱前面绿绿的地方，比较后面那一段啊白的地方，葱白，然后加在蜂蜜柠檬或红糖姜汤上面，再加上白萝卜汁，白萝卜压出汁来，这个是寒的部分。热的部分呢，加上什么呢？可以吃浙贝母真理，另外就除了吃这个红糖姜汤或蜂蜜，另外再加上浙贝母贝母粉，买点贝母粉很好用，撒在梨里面去蒸，真的给小朋友吃，汤也可以喝，梨也可以吃，蛮好吃的，甜甜的，小朋友会蛮喜欢啊。那我们说还有一种是常常会咳嗽的小朋友，就是说你们家小朋友如果是常常老是咳嗽的，他体质的关系，那怎么办？肺比较弱，我们可以用川贝杏仁粉加上蜂蜜用热水冲服。川贝杏仁粉外面有卖的川贝杏仁粉，那你加上点蜂蜜冲起来，甜甜的，蛮好喝。那孩子喜欢喝，让他多喝一点，可以改善肺弱易咳的体质。这个是日常保养，就是说体质改善。好，这是厨房用方。好，那我们再往下看。接下来我们要说还有一个方法来治小儿咳嗽我们用到华佗甲己按推法来止咳。你说华佗甲己按推法不是前面讲过吗？对，它可以退烧止咳也可以。事实上，它有很多问题，我们后面你可以看到有几个问题，我们都可以用华佗甲己。事实上，我们的这个脊柱两侧它有神经有神经素去控管我们身体所有的脏腑。好，我们说它从上面开始就有，我们中医有每一个都会对应着我们不同的脏腑一是大柱，二风冷，三是肺腧，四厥阴，心五督六膈腧，七肝胆脾胃，三焦肾气大关小肠中。每一节它都会对应着我们身体不同的部位、不同的脏腑，所以我们华佗甲己可以治很多问题。那咳嗽当然也可以，那咳嗽重点在哪里呢？咳嗽尽量要在这个前面就是大概第一节到第三，就是大概我们说要上下推的这一部分重点在上背部重点在上背部这里，因为肺腧在第三椎。有人说我不知道第三椎没关系，你就上面多加强多按它可以拿来止咳。好，这是一个按法。那我们前面有示范那大家可以看看华佗甲己怎么做重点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往下看，推不过去，好，我们说好，我们看看，好，我们推过来，有痰的咳另外加上2个穴位。事实上，咳嗽大部分都跟痰有关系，好，所以咳嗽呢，我们常常会用2个穴位，一个是大包穴大包穴其实很好找。大包穴怎么找呢？事实上，我们把手抬起来，就是抛步手拿起来，碰到这两边这两边就是大包穴这边这样按一按，它的痰会比较顺它也可以止咳。另外呢是复溜穴，复溜穴在我们的脚跟这个脚跟跟我们的这个内踝高处这个中点呢叫做太溪穴。太溪穴你大概上放3个手指就到复溜穴复溜穴。我们等一下会附个影片，把大包跟复溜的取穴方法跟大家仔细说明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那这2个穴位去按压它，可以帮忙止痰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外治。在这边我要讲就是说我们平常呢，我建议是先用外治法就小儿的一些问题
我建议外治法能用先用，为什么？外治法最简单啊，最简单，然后再用厨房用药啊，家里一些常用的食材，食疗法，这是第二步。如果没有好，我们再考虑到用中医的用药啊，就是用方剂啊。那用方剂呢，我们会建议呢，如果可以的话，你也可以到我们问子中医啊，无论是网诊或者是门诊去挂号啊，这是我们在小朋友的保健上呢，我们的一个程序。其实如果真的外治法就治好，食疗法就治好，那就是最好啊。其实不要小看，其实功力也很强。它有时候比较复杂、比较不好做的时候，我们采用到中医的方剂。那问子中医呢，在这方面呢，就会帮助到大家。好，那我们这一部分呢，就讲到这里，谢谢。那我要再强调一下，如果我们呢今天是要做咳嗽的治疗的话，我们要做上背部的按推哈，强调在上背部，后面当然也可以一路做下来，但是上背部多做2次。上背部啊可以减缓咳嗽，但上背部怎么算？就在我们的肩胛骨，孩子有没有肩胛骨下缘的上面都算上背部，这边都来好好做，效果就会不错。好，这个就是我们治疗咳嗽的时候特别要关注的是这一段。我们接下来要跟大家讲的是我们的复溜穴。复溜穴啊，当然它定位最主要就要先找到太溪穴，太溪穴内踝高点跟跟腱啊，内踝跟跟腱之间，这是太溪穴。找到太溪穴上2寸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复溜穴。2寸大概是病人的手指同身寸三个手指的这个宽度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复溜穴。那我们把针呢下这里，这就是复溜穴的位置在我们的太溪穴往上3寸的地方。2寸的地方，2寸就3根手指2寸的地方，这个就是我们肾经的复溜穴。